每一天，无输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4月15，诗篇119篇15到16安尼讲：我哪念哪守你的律例，重视你的道路，我喜爱你的命令，袂记得你的话。三甲来祈祷，你的命令，阮所喜爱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有大权能、大气力的至权上帝。主啊，你是无所不能、无所不知、无所不在的全能天父。主啊，你的公义遍满全地，你的信实达到强冲。你的慈爱永远直直。主啊，愿属你的儿女，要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领受对你来的属天福分，也要活伫你的听的内面。主啊，你的道路是正直的路，你的话互人通达。主啊，我真渴慕你的话，我哪念哪守你的律例，重视你的道路，愿喜爱你的命令，袂记得你的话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